爆改北京3平方夫妻房，我们庄上的单身贵族狗蛋在北京专业搬砖30年，豪掷300万，终于买了3平方的大豪宅。太奶奶带着80年全部积蓄搬家，一看房间连床垫都放不下，狗蛋只能搬来岳父老子陪嫁的几个木盒子，做个简易的窝告卫生瓶。满心欢喜的老婆一进门就泪崩的五体投地。生活不相信眼泪，为了有个幸福的明天，狗蛋决定自己动手这样干。休息区办节目式面贴面，靠墙做个通风又透气的沙发床，放上软垫就是沙发，下面搭配2个带滚轮的抽屉做收纳。半夜3更轻轻拉开就是一张床，放上被子枕头就是睡眠区。狗蛋晚上加班的时候，老婆一个人睡觉也有安全感，白天不用推进去秒变沙发。抽屉一边收纳，被子枕头整理就山河，一边收纳两口子的这些年日积累月打下的江山。用膳时打开前面预留开关插座的折叠桌面，端来美食就是两口子有仪式感的餐桌，放上办公用品又是职场精英的文化阵地，两口子工作吃饭睡觉全都迎刃而解。靠墙做一个到顶大衣柜，上面放狗蛋父辈传承的厚棉被，中间挂狗蛋两夫妻映射中产体面生活的交际状，下面放狗蛋夜深人静才敢抚摸的心灵创伤，关上柜门打造吃苦耐劳不生张硬汉人设。进门区域下沉5公分放低身段，大块瓷砖贴面更讲究，大胆一点地面挖个华清池，嵌入小便器就是狗蛋的更衣室，墙面贴大片瓷砖彰显气派档次，左边装袋储物室花洒生活更有品质，底下放上折叠式防滑垫物尽其用。狗蛋劳累一天进门就洗澡，身体更干爽。对面瓷砖七矮柜是洗漱台式澡台，台面嵌入洗手盆洗更健康，旁边放上电磁炉开启烟火人生，底下锅碗瓢盆全入账，关上柜门好拿好取。上方再做组吊柜做收纳，一边放两口子白天工作的洗漱用品，一边放晚上柴米油盐生活的调料。柜门装点与时俱进的智能镜，一半烟火一半清欢，两口子同时也能夫唱妇随，夫妻双双把家还。底下嵌入洗烘一体洗衣机，外面安装玻璃推拉门，形成独立空间。夫妻房虽小功能齐全，真的是蝌蚪顶青蛙，绝对顶呱呱。两口子从此也在北京。最后看看整体效果吧。湖香敢为天下先，床铺不放房中间，这间卧室有9个多平方，常规布局都是两边床头柜，床铺放中间，空间狭窄，孩子书桌也无处可放，飘窗不利用，慢慢就沦为杂物堆，孩子每天只能趴在床上写作业。心疼孩子的老爸决定开除重新装，披袈裟做衣决定给你露一手。顶面简单做2圈双眼皮吊顶，中间做拱形隔断，提前安装风机盘管，冬暖夏凉睡觉才舒服。把小卧室划分内外2个区域，各自形成独立的动静分区，更好使用。两面墙贴软包，找二舅妈借几10块钱，在网上淘个排骨架床，再去二舅妈家搬个松软床垫就是床，床底搭配2个带滚轮的大抽屉，床单被套和过季衣服全放下，推进去丝毫也不占空间。再把隔断掏个薄薄的洞，嵌入几块层板做摆放，让孩子养成睡前看书好习惯。开关插座装床头，手机充电不发愁。外部做到顶衣柜，上边收纳过季的厚被褥，下边全做挂衣区，衣服才不会皱巴巴。孩子从小到大衣服全收纳，网上买2个抽拉篮，闺女的贴身衣物全放下，透气分类才健康。关上门好看有颜值，旁边连接一组到顶开放格，专放孩子的复习资料超方便。利用飘窗连接做书桌，多出一个学习区，收纳学习用品更实用。外拉40公分好放腿，孩子有了独立学习区，只要学习环境好，北大清华随便考。角落做矮柜，搭配3个抽屉，留住孩子快乐的童年往事。上面做个到顶大书柜，古今中外文学名著随便放，中间做个小台阶，搭配1个小抽屉，专门存放二舅妈赠送的100万英镑，上面搭配1个小软垫，平日里曾经学霸的老妈还能辅导孩子读书学习。记得飘窗里安装电动窗帘，下方再做1个挡板才美观。门后贴块小黑板，孩子平时可以在这里自由发挥他的想象力。小卧室这样设计功能齐全，活动空间够宽敞，从小住到大都没问题，真的是蝌蚪顶青蛙，绝对顶呱呱。最后看下空间的整体效果吧。再见了传统厨房，厨房也能装出新花样。这个厨房太小，只有5平方米，常规方法都是定制橱柜，底部踢脚线已脱落，里面纳够藏污藏灰藏小墙，壁柜做层板，里面东西不好拿，吊柜太高，1.5米高的精致老婆拿取太费劲，一不小心还会闪到腰。火爆脾气的老婆找二舅妈借了个雷神锤，旧的不去新的不来，把她砸了个稀巴烂。老公开来叉车披袈裟做衣准备给你露一手。去二舅妈家搬9981块红砖砌底台，几块玻化瓷砖贴面，下面做 L 型专家橱柜，简洁美观结实耐用又防潮。油烟机设置又太矮，2米的老公在家想展示一下厨艺总是重头戏，不如换成一体的提桶灶。老公炒菜腰杆也挺直了，步履也轻松。台面太少，炒菜备餐太凌乱，不如上方吊柜改成加厚吊柜，不常用的大件厨具全放下还很宽敞，中间搭配上翻柜，大小适中。二舅妈送的南北干货好拿好取好分类，关上也不占空间，下面搭配置物架。
油盐酱醋顺手拿。2. 烟道处做阻道顶薄柜，增加收纳空间也宽松。安装透明钢化玻璃门更养眼。壁柜也不做置物层板，碗碟筷子拿取不方便，而是做2个抽屉拉来。碗碟盘子好分类好摆放，拿取才一目了然。上方设计9宫格，筷子刀叉随便放，干净又健康。3. 洗菜区老公洗碗洗菜弯腰太辛苦，不如把台面抬高，离地90公分，操作更方便。不装双槽台上盆，台面卫生难清洁，不如改成大单盆，台面安装到台下，老公打扫台面卫生更轻松。记得窗台位置不再保留，台面延伸10公分，放置碗碟菜更宽敞。4. 旁边角落延伸做吧台，增加收纳空间，放个活动置物架，蔬菜水果分类放新鲜好拿取，推进去也不占空间。上方安装活动轨道插座，方便小厨电的使用。再做一组超薄柜，五谷杂粮瓶瓶罐罐全容纳，旁边贴块洞洞板，常用厨具全挂下。厨房虽小容纳超强，老公更开心，英雄有了用武之地，老婆从此不用进厨房，真的是蝌蚪顶青蛙，绝对顶呱呱。最后看下空间的整体效果吧。几年后流行的阳台，开发商设计的阳台本来就不大，老公装了晾衣架不美观还很压抑，衣服晾中间挡光挡直线。关键老婆喜欢放个休闲沙发，畅想诗与远方时空间又很拥挤，老婆总是有脾气。T 加沙做衣不如看我给你露一手。1. 不要阳台推拉门，而是直接做弧形门洞，在去掉划分区域的过门时，也不要小家子气的小砖，而是大砖通铺至阳台，空间延伸更宽敞。2. 不装老式晾衣架，遮住了光线也影响了老婆好心情，通风采光才是硬道理，不如做暗影式隐形电动晾衣架，既方便日常晾晒，不用时收起来通透更美观。3. 不用铜砖包下水管白白浪费空间，而是下水管先包隔音棉，再做到顶抽拉式设计收纳柜，方便收纳老婆抢购的洗衣用品，里面贴块洞洞板，家用小工具一应俱全，外面摆放常用的大件清洁工具，物品好拿好收。4. 旁边镀锌方钢做框架抬高洗衣区，老二舅妈借几10块钱，买几根膨胀螺丝，把它牢牢地固定在墙上，外包大理石，上方定制到顶杂物柜好收纳，下面嵌入洗烘设备套装，再厚的衣服洗完烘干直接穿，留个位置放晾衣架才更整洁，上面收纳生活物品很方便，关上柜门美观又防尘，中间设计抽拉式晾衣架，方便日常衣服平时晾晒，不用时收起省空间，下面放脏衣篮很方便。5. 安装全景折叠门，打开风景不遮挡，关上还能遮风挡雨。6. 另一侧上方做表柜，收纳家中日常囤货，中间搭配2层置物架，书籍摆件都能放，下方设计成折叠式沙发，来客时拉出来可以当临时床铺，放上被子和枕头就是舒服的大床，老婆的闺蜜可以睡这里。抽屉专门收纳临时的大件被褥，平时收起就是休闲沙发，孩子在这里看书阅读很舒服，铺上软垫更舒适，真的是蝌蚪顶青蛙，绝对顶呱呱。7. 最后看看空间的整体效果吧。